然后大家会看到这个点是最最醒目的，是告诉你 reconcile 11 items，这个是，它是动词，它说意思就是请你来 reconcile 这11个 item，也就是它这个 account 有11个 items 是 unreconciled 的。如果我们点开了之后，大家会发现，哎，有一些为什么它会有 OK，然后有 safe，还有什么都没有的这些情况。那么 OK 的这种呢，就是 zero 自动的一个 matching，那是因为它在以前曾经被设置过bank rule 这个地方 option 底下有一个叫 create bank rule。create bank rule 呢，就是说为一些 repeating 的 transactions，比如说公司付 business insurance 每个月都付，那么我们每个月如果不设 bank rule 的话，每个月每个 transaction 都得自己手动的去 code account 的。去 code 它的一些信息，那就很麻烦，所以我们可以在 option 底下 create bank rule。这个 bank rule 呢，它会自动的会把你这一个你选的这个 transaction 它的 details 把它放进来，它会说 payee 是谁，那么呢，比如说是这个 university，那么以后如果我们这个 bank rule set up 好了之后，所有从这个 university 过来的这个 transaction。符合这个 description 的，都会被 create 到你想选、你想让它去的那个 account 里面去。比如说这是 expense，那么我说这是 add，我选 advertising，GST on expenses，比如说 description，whatever，monthly，add，那么所有的类似的这样的 future 的 repeating 的 transaction 都会被扣进这里来。然后我们最后可以 save 一下就可以了，但是因为它已经设好了，所以我就不再 save 了。这个 bank rule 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样可以大大的提高我们的工作的效率。然后如果你会，但是呢 bank rule 有可能会出错，你不能100%的相信它，你一定要在 click OK 之前一定要 double check，哎，这个是它。那么这个 payment 的确是它，这两边是 match 的，那么你就可以点 OK 了。有的时候，zero 有可能是 match 错了，它可能其他的关键的信息是 match 的，它就给你 match 过去了，但是其实是不对的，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一定要 double check 一下。